弄到甲安尼啊！咱无输一摆说 YouTube， 你爱要起赞分享，还佫订阅，好歪路啊啦！小铃铛甲拍开，屁事！无事无事，坐马事。这是嘉义市区大雅公车总站。不管你是要去民雄啦、阿里山，还是要去梅山，都会当伫遮坐车。啊，咱等下要坐一班公车是7301。这班公车吼，主要是给一寡会住伫山顶的居民一个方便。我有一位朋友吼，这两天吼对都市搬去甲庄卡伊故乡咧拍拼，一直叫我去找伊呢。好，咱就坐巴士来去找伊。来打包啊！你好。我帮你拍照啦，我帮你贴，你要坐对。我坐这了。哦，太冷了，不需要。为啥？要加这坐，是要等于山顶哟。哎，对对对。啊，借问你住对？我大埔。大埔？我嘛要去大埔。对啊，大埔。我要找我的朋友川明。这川明，大家拢真好路，透风如何哈？拢会去看遐老人平安无？我朋友，杨杨感觉袂歹，鱼有龙烟啊。对哦。辛苦啊！司机先生，借问一下，我要去大埔的和平村，差不多要过偌久？还要五十分吼，嘿。所以一般来讲，这班车拢会伫咧遮歇一下安尼嘛。本来到遮这永兴站嘛，一定拢会着。是公司规定的啊？公司是无规定，啊，人客你甲看，遮大部分拢长途就对啦。哦，了解。你可以方便就是啉这凉就会食，只要着。哇，哎，足大心的咧，足好诶，足好诶。大家拢会安尼啦。我头先有看足侪迄重型的奥多麦，我咧这是毋是足侪奥多麦的？我上惊迄个。对啊。你若转弯靠无过就来安尼。博阿湾就是有一阿婆拢足热心的，拢会共提醒。哎呦，开赛车班呢，大家卖赛较紧，卖骑较紧。这少年咧叫卖紧，来咱要来遮乞讨的，你叫伊慢。但是我感觉都会安全，都是大家互相啦。船长，你叫我坐迄马术坐遮尔远来找你，你讲要坐我坐过坐啥物？曼哈顿大道，啊，这介无老的呢？有啦，莫安尼啦，因为阮这个所在其实以前吼人介济，这是阮上老这人偌济的所在咧。袂用的啊，我已经心理准备，就是要来刷屏的啊，我一定爱买。啊，无咱就尽量买啊！对啊，我看卖。啊，若无你来，阮这边啊留个，嘿，怪卖甲你怪来。哈哈哈！安怎卖？一条一块。你看，这少。今麦阁有啥物所在有这种一条一块的？对啊。所以船长，你较早细汉应该嘛是拢常常来遮踅的哦。是啊，阮拢来遮，嘿啊。遮古早物介济啦。嗯，我看。看内底还阁有啥物？系啊系啊，啊尽量买。对。啊，当然你这较贵哦。明星花露水呢？安尼我要介绍。嗯。真正是细汉的迄个记忆。对啊，细汉就拢食。对啊，拢食这啊，还阁耍这。嘿，小妹啊。你好，你好，这间是百货行还是？嗯。
包尾人。我都无人，都无得。哦，是啊，所以啥物拢有卖呢？是啊，阮所有阮的纸啦、笔啦吼，包括连像阮穿的囡仔学生鞋啊，全部拢嘛伫遮。哎，安尼讲起来，头家因讲是看你大汉对啦。有啦，其实阮阮以前吼，细汉吼，大拢讲阿雄阿雄吼，即马上辈啊已经，我那有照有年纪啊，我那大拢讲阿雄，大拢知，即马连囡仔嘛拢叫阿雄。是啊，囡仔嘛叫你阿雄，好水呢。上辈啊，哎，我爱学学音啊，阿雄。阿雄。我要买这外口买无的呢。哦。小姐，拜托你来拍一个电脑好无？拍一个电脑。迄个帮忙，你帮啦。这是你咧写？在做我家己的本身的历史诶。哦。我真清楚是安尼。帮忙哟，两字安尼。这恁拢发多了，这恁拢。阿雄，你足厉害，你也要开电脑。阿雄，你今年几岁？86岁呢。86岁，86岁，伊拍电脑写自己的家己的过去的代志呢。那你要听你要安怎听？听伊个汤碟，你无法多听吼。嗯，你拢不毛会。哦，你足厉害的呢。啊，我来讲啦，人生哦，一家老五家老。有你呢。安尼讲起来，都是即马大的，大部分拢是时段，吼，啊无就是囡仔。是。哎，但是我哪个听到一个音乐，足熟悉的呢？哦，有啊有啊。对啊，挺歌员好用。你再来看麦。真正有呢，我想讲我是不是买物件买伤济，买到有幻听啊？有啦，伊这就是来照顾偏乡嘛，今咱只买物件无方便啊。看咧，大家大汉细汉买到真欢喜，大包小包。对这个所在当然是方便是有，不过问题是产生。哦，冲突的所在，干嘛点？其实伊就会慢慢啊缩小。嗯，老实讲啊，因为我爱佚佗，我四界安尼行，我若来到安尼庄啊头庄卡所在，其实我也是拢会去干嘛点买物件。我个人认为干嘛点是一个真有人情味的所在啊，啊甚至讲哎拄啊好。早了先紧，也袂记早钱哦。啊好，我紧啦，你带来给我知啊。哈哈哈哈哈。记得起来，记得起来。对。啊，这就是一个人情味啦。阿姨，等下爱去上课。今日上什么课哈？小提琴、violin 嘿安尼。啊，你当来故乡咧杀这对无？哎是啊。所以你嘛要修理电器，啊嘛要。我这也要破坏呢。哈哈哈！大家够水，所以你带嘛爱去上课。我做琴了，我袂晓去琴。安尼等下我嘛袂。来，要恁要做都爱有茶嘛，是，所以咱茶拢是只山顶铺的嘛。咱们水库吼，会漂流木啊。像我来找迄，好啊，拣一块茶安尼。好，行，我来，好啊，好啊。哦，啊，无等嘞，等下再上。好，阿姨，阿姨来上课。好，来上课。再见。好。啊，我是足好奇的啦，是安怎讲？咱这来要恁要用这水流木？水流茶吼，对于一个水库来讲，伊本来就是一个粪扫啊，对啊，爱清掉的物件。啊，就是讲做来要恁伊。整体的工艺，甲伊整体的技术是真提升的吼，而且这是一个真国际化。船长，嘿， hey. 我摕着这支，甲我的脚差不多长，差不多长哦。哦，这支敢会做一个？这个哦，这个伤怕，我琴头是会使啦。是，嘿，这是迄个白鸡油啊。白鸡油，人讲啊做光蜡树。现状，你安尼便宜都知道。我因为吼，我住伫在地吼，我之前已经看足济啊。是。船长，我会记你那不是应该系呢？无啊，我的主修就出一支嘴啊！你当初哪会想讲要来学这小提琴哈？阮这所在算偏乡嘛，啊，阮偏乡这个所在，其实你咱要学一项音乐甲艺术是非常困难的代志。用音乐，伊就是代表一个希望来去改变你的人生啊。船长，
这一把这麦尔林哦，要做好，不是一工两工的对哦。你一把林要做好，上无爱差不多爱有一百点钟吧。你教的吗？啊，你的琴伫底？我有去找更厉害的老师来啊。是吼、哦，啊老师嘞。老师哦。哇，每一位老师。老师，你好，你好。吴、老师你好。所以老师嘛是在地人吗？哎、欸，我唔是。你不是在地人？我住较远啦。是倒的哈，嘉义市。哈？我伫艋舺。艋舺。哎，我住艋舺。老师是阮专工为台北甲拐来的，一礼拜甲拐两趟。是哦，所以你家己开车来。开车来是啊，差不多四点外钟，差不多。恁两个真正是麻吉的呢，系啊。对啊，啊，朋友嘛，交到歹朋友啦，麻烦啦，好朋友。白白阿公交到歹朋友。所以不要，我都为台北甲拐来。表示讲恁两个的迄个方向是一致的。嘿，川州的是这点真让人佩服。伊目睭看了足远。对啊。伊会当欣赏到这种物件。这真正不要紧吗？无紧啊，不要紧吗？恁无甲我安慰的吼。无啦，袂使先甲你刺激，今日等下怎贵的。哦，我真正目屎要灭顶，我还想哭到倒去啊。袂啦袂啦。我要来跳水库啊。真的无水哦。哦，啊，搁袂饿袂跳。跳水哦。啊，要安怎啦？这感觉会黏住。不要紧哟。无，伊这是无安尼啦。无要紧。学姐讲袂要紧。都袂好紧哦，真正是伊个啊，我诶，是啊，哎，你也考，真多地位是无，甲你回事咧啦，做四礼拜，叫小姐，连安那个做是地形哩，安尼你做这支琴是要互找孙仔吗？连刚孙仔看到这支琴，这是阿嬷做的，这角度无同呢。我感觉足感动的呢，就是迄个，咱咧讲世代的传承。是啊，但咱遮吼学习是唔免费用的。真好。对。我本来想讲我爱欠钱啊呢。是。不过就是讲，若无目工的基础的话吼，就来遮爱学习差不多一百点钟的，诶，像这个工啊。对。啊，我那是认为讲啊，你的功夫已经会使啊，一百点钟够啊，啊，我就会买免费送你一支琴的材料。嘿，啊，互你是哦，搁尽量去做。我感觉伫咧遮真正就好，你看即马哦，灯光美，气氛啊，你遮尼啊好。是啊，其实像咱们水库吼，伊替阮这个地方吼带来真侪限制。嗯。啊嘛，因为这个限制吼，所以保留了阮互阮遮真好的环境，遮个水的环境有呾欠一些物件。啊，其实音乐甲遮个文化艺术，就是咱要爱去。找找咱来去找到的一个灵魂所在，会使改变阮这个地方。对啊，所以讲这个麦尔林都那个一个家，吼、甲家的所有的代志安尼撑起来。像厝庭讲的，不管你是为台南来、在地、故乡、北部来、北部来吼，啊，所有叫我拐来，全部大家拢甲你撑撑个做伙，这是一件真好的代志。真好的代志。哪做你嘛拜啦，王爷你嘛拜一个，水仙经月过去，我过你都袂咸话。风神你嘛拜啦，妖王你嘛拜一个，一面墙搬一出戏，咱的梦演到何时？月娘挂日头，风微微。看到无？拢已经调车，你阁还袂去分享点个阁按赞吗？紧去啦，甲小铃铛开开，知无？啊，我紧的去，阁在遐翕。阮大个拢讲话啊，阁唔紧去。